日前，环球旅游音乐榜2012年度颁奖盛典在京隆重举行。著名女高音歌唱家李丹阳曾经以一首《老鼠爱大米》红遍大江南北的杨臣刚、新七小福成员之一的季涛等众多音乐人亮相。新七小福季涛透露，他们马上要发新专辑，现场即兴来了几句。当晚颁奖盛典星光闪耀，不仅有歌坛常青树到场助阵，更有后起之秀劲歌热舞，为这场音乐盛典带来了多元化的音乐感官和视觉呈现。